各位大家好，欢迎来到卡州15分钟云端小学堂。15分钟让你学习一个新的主题，轻松而无负担。今天要介绍的课程是 ChatGPT 入门。今天要介绍的课程内容将分为4个部分。第一个部分，什么是 ChatGPT？ 第二个部分，如何申请 ChatGPT 账号？第3个部分，如何使用 ChatGPT？第4个部分 ，ChatGPT 使用界面介绍。卡州使用的操作环境，电脑作业系统是 Windows 11，iPhone 手机使用 iPhone 10，Android 手机使用 ASUS ZenFone 5，使用 Google Chrome 浏览器。在课程开始之前，请确认你所准备的事项。设备方面，可以使用电脑、平板或是手机，可以使用任意版本的浏览器。需准备一组 Gmail 邮件账号，申请 ChatGPT 账号使用。需准备一组行动电话号码，这也是在申请 ChatGPT 账号时会使用到的。若还没有 Gmail 邮件账号，可以看卡州之前的影片，如何申请 Google 云端账号。在课程中所提到的资讯以及相关网址连结将会放在影片下方的资讯说明。接下来开始我们今天的课程。什么是 ChatGPT？ ChatGPT 是 OpenAI 开发的人工智慧聊天机器人程式，于2022年11月推出。ChatGPT 的 GPT 是 Generative Pre-trained Transform 的缩写，中文翻译成生成式预训练转换器。ChatGPT 是以 GPT-3.5 为基础架构的大型语言模型，并强化其学习训练。ChatGPT 拥有庞大的知识库和丰富的语言能力，透过文字输入，能够与人类进行自然流畅的对话。ChatGPT 能够回答各种问题，执行各种任务和生成各种文字范例，例如文章、故事、诗歌、程式码等。如何申请 ChatGPT 账号？你可以使用电脑、平板或手机来注册一个 ChatGPT 的账号，然后直接在该设备上直接使用 ChatGPT。现在画面里最左边的是电脑的浏览器，中间是 Android 手机，最右侧是 iPhone 手机。需先开启浏览器，然后在网址列输入 ChatGPT 网址 chat.openai.com， 输入完按 Enter。从画面上可以看到，无论是电脑、iPhone 手机或是 Android 手机的画面都是一样。为了影片方便观看，卡只有使用电脑的浏览器画面来做注册账号操作示范。点选 Sign Up 注册按钮，可以点选下面 Continue with Google 或者是 Continue with Microsoft Account， 直接用 Google 的账号或直接用微软的账号来注册。但出于账号安全的考量，卡州不建议使用这种方式，建议自行输入 email 账号来做申请。使用 Gmail 账号来注册时，可以将 ChatGPT 的密码设定与 Gmail 不相同的密码，以保护个别账号的安全。在 Email Address 栏位输入你的 Gmail 账号，输入完按 Continue 继续。在 Password 栏位输入自行定义的密码。输入好，点选 Continue 继续按钮。Email 与自行密码建立好之后，会出现 Verify your email 的画面。这时候 ChatGPT 会寄送一封确认邮件到你的 Gmail 信箱。这边点选 Open Gmail， 这时候会打开你的 Gmail 信箱，找到 OpenAI 寄给你的 Verify your email 的邮件，点选 Verify email address。这边输入你的名字，这边输入你的姓氏，输入完点选 Continue 继续按钮。这个时候输入你的电话号码，输入完点选 Send Code 传送验证码，将手机收到的验证码输入在验证码栏位。当看到 ChatGPT 这个视窗画面，
就表示已经完成 ChatGPT 账号注册，现在可以开始使用 ChatGPT。点选下一步，点选下一步，点选完成。这个就是 ChatGPT 的画面。如何使用 ChatGPT？ 在 ChatGPT 中是使用文字输入的方式来与 ChatGPT 对话。首先在 iPhone 手机上输入，请先介绍自己，然后点选换行按钮，再输入请使用繁体中文回答。输入完点选传送钮， ChatGPT 会立即回复你的问题。现在在安卓手机上输入请先介绍自己，然后按下 Enter 键换行，输入请使用英文回答。输入完点选传送钮， ChatGPT 会立即回复你的问题。现在在电脑上输入请先介绍自己，按下 Shift 加 Enter 组合按键换行，再输入请使用日文回答。输入完点选传送钮， ChatGPT 会立即回复你的问题。在电脑上做输入时，要换行的时候，必须按下 Shift 加 Enter 组合按键，这是与手机在输入文字时的第一项差异。现在来使用手机的语音输入方式。在 iPhone 手机上，输入键盘的右下方有一个麦克风图示按钮，点选这个按钮即可以开始语音输入。请详细列出 iPhone 的上市日期。点选传送。在安卓手机的键盘上会有一个麦克风图示，每个品牌的位置可能会有不同，请依照自己手机实际位置来操作。长按麦克风图示按钮，请详细列出 Samsung Galaxy A54 的规格。点选传送。它现在是显示英文，现在将它改成繁体中文，请用繁体中文显示。这是电脑与手机在输入文字时的第二项差异。现在重新整理一下，在电脑上与手机上的输入方式有两项差别。第一项差别是换行的方式，在手机上直接点选键盘上的 Enter 按键即会换行，但在电脑上必须按 Shift Enter 组合按键才会换行。若直接在电脑上按下 Enter 按键，会立即送出询问问题，而不是换行。第二项差别，在手机上可以直接用说的方式来输入文字，也就是使用语音输入方式。不过在安卓手机上，启用语音输入的方式会因不同品牌手机而有差异。为了影片易于观看，接下来将以电脑来做操作示范。如果你是一位小学的数学老师，可以请 ChatGPT 帮你列出一份练习试卷。请列出一份国小5年级数学练习试卷。输入完点选传送。接下来我们要请 ChatGPT 帮我们写一段 Excel 的 VBA 程式。在这个 Excel 练习档里有5张工作表，每一张工作表都有一张图片。现在我们要将图片移至到 A1 储存格的位置，因为这边只有5张工作表，所以只要移动5次。如果未来有10张、100张或者更多的重复的工作，我们就需要借用 VBA 的程式来帮我们完成。现在先回到 ChatGPT 的画面，输入请写 VBA 程式，将 Excel 中每一张工作表中的图片全部对齐 A1 储存格。输入好，点选传送。在黑色区域标题列的左边会写个 VB， 代表是 VBA 程式。右手边会有一个叫 Copy Code 的选项，点选 Copy Code，
这时候会变成 copied， 这代表你已经将程式码复制起来。现在回到我们的 Excel 练习档，在 Excel 里按下 Alt 加 F11 的组合按键，开启 Microsoft Visual Basic for Applications 的编辑程式，点选插入，选取模组，在右手边的编辑区按滑鼠右键，点选贴上，将 ChatGPT 的程式贴到编辑器里，再点选上方的执行按钮。可以看到，目前工作表1的图片已经被移到 A1 的储存格位置。我们再来检查工作表2、工作表3、工作表4、工作表5。而后你对 Excel VBA 有需求的话，也可以请 ChatGPT 依照你的需求帮你写一段 VBA 程式。因为这支影片是以入门为主，先举这2个例子，各位可以依照自己其他的问题做输入，来请 ChatGPT 帮你产生你要的答案。使用 ChatGPT 最重要的是要会问问题，问题问得越精确，得到的回复越能符合你真正的需求。ChatGPT 使用界面介绍。左侧功能区分为2大部分，上面部分与下面部分以一条线区隔开来。上面部分是开启新的对话视窗与查询历史对话，下面部分是 ChatGPT 的功能操作。先来看一下上面的部分，点选 Plus New Chat 选项， ChatGPT 会帮你开启一个新的对话视窗。在 New Chat 选项下面是曾经询问过的历史记录，每个对话视窗会以第一个询问问题来自动产生这个询问视窗的标题。若 ChatGPT 没有自动帮你产生视窗标题，它就会以 New Chat 为它的标题。若要修改视窗标题，点选标题视窗右侧的笔图示，这个时候就可以改成你要的标题名称。若点选右手边打叉的图示，即取消标题名称的变更，再点选一次笔的图示，再重新输入一次国小5年级试卷，点选打勾图示，表示确认修改标题名称。若要将对话视窗的历史记录删除，点选视窗标题右侧的垃圾桶及删除选项。若要取消删除，点选打叉图示，再点一次删除选项。若要确认删除，请点选打勾选项。现在来看一下 ChatGPT 的功能操作。第一个选项 Clear Conversations 是删除上面所有的历史对话记录，点选 Clear Conversations， 该选项会变成 Confirm Clear Conversations 选项。若不小心选错这个选项，只要点选随意一个对话记录，它就会取消该选项。再点选一次 Clear Conversations， 再点选一次 Confirm Clear Conversations， 上面所有的对话记录就会被删除。下面的 Clear Conversations 的选项也会自动消失。下一个选项是 Upgrade to Plus， 这是一项付款选项，每个月要支付美金20元，即可提升到 ChatGPT Plus。先下来看一下 ChatGPT 与 ChatGPT Plus 的差异。ChatGPT 它是免费 ，ChatGPT Plus 每个月必须支付美金20元。ChatGPT 在需求低时可以使用 ，ChatGPT Plus 在需求高峰的时候仍然可以使用。ChatGPT 它的回应速度是使用标准回应速度 ，ChatGPT Plus 则是使用更快的回应速度。ChatGPT 它会定期做模型更新 ，ChatGPT Plus 则可以优先获取新功能的存取权。若要升级到 ChatGPT Plus， 直接点选 Upgrade Plan 选项，然后再依付款指示操作即可。这里先点选右上角的关闭钮。接下来是 Dark Mode 的深色模式，点选 Dark Mode， 画面会变成黑底，选项会变成 Light Mode 的浅色模式。点选 Light Mode 的浅色模式后，画面就会再变回白底，而选项再次变成 Dark Mode 的深色模式。点选 Updates and FAQ 选项。会再开启一个新的网页。若你对 ChatGPT 有任何问题，可以先到这个网页来查看。先回到 ChatGPT 网页。最后一项是 Logout 登出选项，点选 Logout 登出选项，会立即登出 ChatGPT。在登出的状况下是无法使用 ChatGPT。若要使用 ChatGPT， 就必须再重新登录。点选 Login 选项，在 Email Address 栏位输入注册的 Email 账号。
输入完点选 Continue 继续，在 Password 栏位输入注册时设定的密码，输入完点选 Continue 选项，登录后即可开始使用 ChatGPT。以上就是今天的课程介绍。若你喜欢卡周的课程，请订阅卡周的频道，别忘了按一下小铃铛，就可以收到卡周新的影片通知。还有，别忘了按赞与分享，谢谢你的观看。